我好，那应该是 Can 吧？哦，这时代的年轻人都喜欢用 Can 吧？好，没事。OK，好，麦克风交给他。好，那大家好，我是绿洲计划的成员，然后我们是刚从那个临时小学校赶过来的。对，好，那我们绿洲计划呢是一个有关于特殊人才辅导的一个教育的平台。好，那么什么是特殊选材呢？就在座可能有些人不知道。那其实特殊选材是一个不采集学测成绩，那学测就是高中生要升大学的一个管道啦。那它就是一个不采集学测成绩的一个很神奇的管道。但是虽然你不采集成绩，但你要够偏才、够专才、够勤学，那你才能透过这个管道来上那个大学，你理想中的大学这样。好。那虽然我们看似很简单，就是不用考试或什么，我们就可以上学校，但是其实特学生就是有面临着一些可能资讯不足，因为他其实比起学测或者是繁星这些管道等等，他其实也才六年7年，那所以资讯的累积度其实是没有很够的。那在接下来加上学校的一些不重视，就是。其实学校端可能学校的老师啊，或者是一些甚至是学校，可能他们主要都是以升学主义为主，就是学生要考好成绩，那你才能上一个好的大学。所以学校端其实不是说非常的重视，应该说大部分学校高中学校不是说很重视特殊选材这个管道，那也至此就是可以会导致那个资源落差，就是城乡之间落差就会更大。就是在特殊选材这个管道上面，比起其他的升学管道，好，那因此我们就想要打造一个专属于特选生的一个交流平台，那这就是我们绿洲计划的诞生。那绿洲其实就代表一个沙漠，沙漠上面的一个绿洲，就是我们想成为沙漠中那个绿洲，就是为特选生所举办的。好，那目前呢，我们是已经做了包含 Discord 的平台的设立，那是有400多位的成员，还有 Podcast 节目制作跟一些线上的或实体的活动举办，那其实参与人数也是有超过140人，那这些也是我们目前现阶段做的一些，那后续不排除可能会建立一些网站这些等等资讯，然后让这个平台能够更全面的去为特选生做出一个服务。好，那在 Discord 平台，其实我们就是有分不同的系版，不同的类别。那其实大家可以在相应的领域，就是可能自己有兴趣，或是未来他想要走的那个领域，然后来去做一些讨论。这样，那我们也有一个自介版，那自介版就是有类似那种开源文化的方式，然后让里面的成员，他们可能可以分享自己曾经在特选之中的一些经历啊，或是相关的他怎么准备一个备审资料，然后帮助未来可能他想要特殊选材的一个高中生。那我们也会透过 Discord 平台来举办一些线上的活动。好，那在 Podcast 节目的话，我们也有与高中生的节目进行合作，那邀请不学群的同学来分享自己的一些生涯历程，就是他可能在特殊选材上走过的这个道路，这些等等的。那现在也已经有触及了，包含不分系啊、艺术类型啊，或是理工、资安、文类的这些系别等等的。那未来也会有可能更多的不同的系别去诞生。好，那除此之外，我们也有一些可能线上或是实体的活动。那包含我们有举办试办一个叫做"导生计划"的一个活动，就是主要是协助高中生来去寻找可能他们自身的亮点啊，或是帮他们准备心法。那么也我们要与一个Locker 进行合作，那有举办特选生的分享历程。那除此之外，我们也有跟嘉义市政府进行合作，然后来举办特殊选材的工作坊。好，那其实我们绿洲计划就是期望能够以开源文化的精神，打造一个零门槛的学习环境，然后达成共好共学的一个社群气氛。所以我如果你是现场是你可能是特选生啊，或是你想要加入团队，然后来改变这个现状的大专生、高中生，甚至是
你已经出了社会，那也欢迎那个扫描 QR code， 然后一起加入我们。那以上就是我们的报告，谢谢大家。感谢嘉轩，好，好，那下一个。